你好，我是刘平，欢迎回到我的频道。那这期视频对刚接触区块链的小伙伴，哪怕是已经接触区块链很久的小伙伴来说，都是非常重要的，而且是越早知道越好的事情。那先放上运动记录，就跟我一起来读韭菜的自我修养吧。今天是第19和第20小节的内容。19小节的标题是韭菜没有生活，甚至没有性生活。那作者早在2013年的时候，他就在某场演讲当中给当时的听众强调一个非常中肯的建议，就是记住，你要有生活，并且生活最重要。那也许在这个圈子里的小伙伴很多都是过分的盯盘，比如看很久，比如看很晚，比如睡不好觉，比如很晚了还在群里跟群友东扯西扯，那这些都是很常见的现象。就好像生活已经被这些东西大量的占据了。避免成为韭菜的最重要的手段就是降低交易频率，可是这么简单的方法最终却很少有人做到，这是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是人，我们天生基因就决定了我们喜欢关注变化，交易市场上动的东西是更多的，各种指标时时刻刻都在变化，那这些东西不断的刺激我们的神经。那相对 A 股来说，实际上 A 股是非常幸福的。 A 股市场上午很晚才开市，开了2个小时之后就午休了，那下午也很早就闭市了，所以你想要看很久你都没得看。但是区块链的世界不一样，区块链世界里是24小时乘365天，永不间歇。一些比较上头的人可能会是时时刻刻都在关注着价格的变化，那这样的也许就是算是没有生活的人。那生活是被什么剥夺了呢？真的是区块链吗？作者说到了一个叫做 FOMO 的东西。 FOMO 是这句英文的缩写， Fear of Missing Out， 翻译成中文是对丧失机会的极度恐惧。那 FOMO 也是最具有群众基础的东西，而且是越是底层越容易被它左右。你看看那些不好的东西宣传的口号几乎是千篇一律的，你已经错过了 X 了，后来你又错过了 Y， 现在你还想错过 Z 吗？越是缺乏机会的人越是容易被这样的句式所煽动。如果你是个不缺乏机会的人，即便是某些东西价格飞上天了，你会因为这事感到焦虑吗？比如说你是企业的高管，比如说你有自己的事业，比如说你有一个家产要继承，那你根本不会在意这些东西吗？所以说在区块链这个圈子的小伙伴来说，要时时刻刻我们都要记住互相提醒，生活最重要。生活除了区块链还有很多其他的内容的，我们要靠刻意的做法来调整自己的有的时候不好的行为，像是罗列一些你觉得自己生活中觉得重要的部分。那作者说他认为朋友是非常重要的一部分，认真生活，还有就是喜欢读书，那你就买更多的书喜欢弹琴就去练更多的曲子一定要学会通过这些东西自娱自乐，不然真的就变成了韭菜，而且是生活很惨的韭菜。那第20小节的标题，孤独是成功交易者最宝贵的品质。作者说道，高手们不重视正确，因为谁都可以正确，这不是什么太难的事情。真正难的事情是你不仅正确，还与众不同的正确，特立独行且正确，才可能产生巨大的价值。像是新闻上的报道，大家所有人都看得到，所有人知道的信息就没有价值。所以我刚好最近在读黑天鹅，所以作者他也是一个不看报纸的人。那我还记得我很小的时候看张卫健演的聚宝盆一部电视剧，张卫健就在那个收破烂的一个摊位里看到一只黑猫，那个黑猫脏兮兮的，被别人当作是破铜烂铁，没有人去想要买这个的黑猫，但是张卫健买了，张卫健扮演的那个沈万三买了，买了回去之后把那个黑漆一刮掉，是一个金猫。也就是说这个沈万三他就做到了特立独行且正确，别人没发现的东西你发现了，别人不看好的事情你看好。作者讲到了这样一个这三个原则，第一是听大多数人的话，第二是参考少数人的意见，最后是自己做决定。那作者就进一步分析，听大多数人的话的意思，大多数人翻过来调过去说出来的都是车轱辘话，所以基本上是浪费时间。所以后面你就会明白用两条就够了，就是参考少数人意见和自己做决定。你的思考越来越深入，你的认知又提升了，那也就是你身边没有什么人可以跟你讨论了，也没有谁值得你去参考了，
你只能在一条路上越走越远，最后只剩下一条，就是自己做决定。作者这里说明了一下，说在交易上你就是独来独往的，在生活里你绝对不能独来独往，你要广交善缘，并且想办法让生活更多姿多彩。作者说到这么一句话，在交易市场里这一点非常明显，你必须也只能为自己的决策负责，赚了是你的，赔了也只能是你的，因为那是你的决策，用你自己的钱在做交易，所有由此引发的经验及教训是你自己的，也很难推而广之，因为别人不是你，跟你不一样，有他们自己的历史，有他们自己的偏好，也有他们自己的承受能力。最后你会明白，你最终的收益和你的孤独程度一定会同比增加，高度一致。所以最后送一句话给大家，你要勇于与绝大多数人不同。那今天在评论区看评论的时候，还看到一条感觉还挺开心的，有个朋友说看了我的视频，发现这本书就好像没看过一样，要回去再看一遍，我就感觉很满足。有的好书就是这样，每读一遍都会有新的收获，那我们就共同成长吧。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欢迎点赞关注，谢谢你的时间。